寄人篱下。写作要自创一格，不能依托前人。幽兔笑谈成语篇第265集。寄人篱下，原是指寄居在别人屋下，不能自主。在《南齐书》卷四一《张龙列传》中，被用来比喻作品因袭他人。内容记载南北朝时，南朝的齐国有个齐人叫张龙，他身材五短，外貌丑陋，但却精神饱满，特立独行，不拘小节。齐高帝非常喜欢他，常常接见他，说他这个人真是空前绝后。见他衣着破烂，还将自己的衣服重新剪裁后送给他，表示两人的情谊。他的文章也是十分特殊，独创一格，引起文坛相当大的震撼，并在《门律自序》这篇文章中阐述自己为文的观点，强调尽信书不如无书，文章并没有所谓的常体，文人要有自己的风格，不能寄人篱下，一味依托前人，守旧习而不改新，不能自创一格。但这句成语后多用其字面意，用以比喻寄居他人屋下生活，不能自立。典源《南齐书》卷四一《张荣列传》：荣玄义无师法，而神解过人，白黑谈论，先能抗拒。永明中《玉集》为问门瑞玉自序曰：吾文章之体，多为世人所惊，如可失而以心，不可失而为心失也。夫文岂有常体，但以有体为常，正当使常有其体。丈夫当山师书至礼乐，何至因循寄人篱下。注解：一、正当即正当；二、因循遵循旧习而无所改动。用法说明：一、我虽是寄人篱下，但姑父母对我都很好。二、自从父母双亡后，他就过着寄人篱下的生活。三、也许是寄人篱下久了，养成他自卑懦弱的个性。四、他每次想到自己寄人篱下的委屈，就伤心掉泪。五、我得赶快出去找份工作，总不能一辈子过寄人篱下的生活。六、这些人本来都有家的，只因大地震，只好投奔亲戚，寄人篱下。七、我宁可住在这破茅草屋中，也不愿去寄人篱下，看人脸色过日子。八、借住朋友家多年，这对小夫妻终于租了栋小公寓，脱离了寄人篱下的生活。九、想到此中寄人篱下的生活，非英雄好汉所当为，他的内心就极为苦闷。十、我虽生来孤苦，从小寄人篱下，受尽痛楚，但能发奋图强，努力不懈，乃有今日的成就。寄人篱下，比喻寄居他人屋下生活，不能自立。恭喜，今天你又学会了一句成语。听成语故事，习古人智慧。幽兔笑谈，感谢您的观赏。